好冷哦，在外头在小黄住的好哎，外头在下冰冷得很。看我们俩把面条的佐料给它扒起，切的蒜，葱花，锅里只鸡两哦。一两也可以，下三两嘛。先来点猪油，来点蒜，来点酱油，来点香油，来点味精，来点鸡精，来点点白糖，花椒油，再给它来两瓢红油辣椒，这个辣椒才是吃小面的灵魂。再来点葱花。切开了，我们先把汤给盛掉。哎呦，我好了哟，好嘛，好巴适。好香哦！外头凉好冷啊。嗯。非常影响的很。嗯。糖偏淡。你做完了吗？哎呀，我汤都喝完了。嗯，我这喝的汤还好喝。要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